在夏季，西瓜可谓说是大家的宠儿，因为天气炎热的时候，很多人每天都会觉得口渴，觉得身体缺水，而西瓜的水分含量是很高的，所以很多人都很喜欢在这种天气的时候吃西瓜。其实除了解渴补水之外，西瓜当中还含有多种有益健康和美容的成分，而这些成分不仅有利于身体的吸收，还可以很好的美白补水和防晒，所以说对于女性来说，西瓜可谓说是不可多得的天然护肤品。西瓜性寒，味甘，归心胃膀胱经，具有清热解暑、生津止渴、利尿除烦的功效。主治休克气瘀、满分不舒、小便不利、口鼻生疮、除热、中暑、解酒毒等症。西瓜有生津、除烦、止渴、解暑热、清肺胃、利小便、助消化、促代谢的功能，是一种可以滋身补体的食物和饮料，适宜于高血压、肝炎、肾炎、肾盂肾炎、黄疽、胆囊炎、中浮肿以及中暑发热，怕多口渴之人食用，孕妇可适当吃些缓解孕期浮肿现象。西瓜还是天然的美容圣果，西瓜汁含瓜氨酸等多种具有皮肤生理活性的氨基酸，容易被皮肤吸收，滋润面部皮肤，防晒增白。无论是处于怀孕还是正在哺乳，女性朋友都可以在吃西瓜时用瓜汁擦擦脸，或把西瓜切去外面的绿皮，用里面的白皮切薄片贴敷15分钟，可以增加皮肤弹性，减少皱纹，增强光泽。西瓜防晒这样吃：西瓜绿豆薏米粥，西瓜瓤150克切成丁，薏米120克，绿豆100克，将薏米、绿豆同泡两小时后入锅，加适量水煮至绿豆、薏米开花，用小火熬成粥，拌入西瓜瓤，煮沸即可，可美白肌肤，清暑解热。二、凉拌西瓜菠萝片：西瓜一茶匙，切成长条状，菠萝半个，同样切成长条状，将两者放在容器里，加少许盐，两匙柠檬汁，一匙炒熟的芝麻，拌匀即可食用，可清热消暑，美白肌肤，对晒后皮肤的修复很有作用。三、西瓜皮美容：西瓜外皮切薄片贴敷脸部15分钟，可使皮肤在整个夏天都保持清新细腻、洁白、健康。这些你都知道了吗？评论区留言说出你声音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